旋转型的，最后一个海螺，哎，哎呀，哇，哎，我都吃饱了，我都，哎，海螺，这个地方，这摘掉，还是一样，海螺要是小海螺的话，你不用去摘；要是海螺大，你给它摘掉，这个大肉，哎，老香，真的老香，蘸点芥末，辣根太香了。